宫女为上位，竟在王爷的香炉里加迷情香。就算我只能用这种方式得到你，我也一点都不后悔。一觉醒来，王爷高湛大惊失色，发现身边躺着的竟是阿比。可他心里明白其目的不纯，赶紧将他锁在房里，并找来皇上商量此事。岂料却传来阿碧寻短见的消息，两人快速跑进屋内。长老王殿下，你要是怀疑我是故意为之，索性赐死阿碧。阿碧再怎么也是出身书香门第，绝不会无耻下贱，自荐枕席。阿碧见高湛竟无动于衷，他又求皇上为自己做主，并谎称他在给兰花浇水时，高湛竟对他动手动脚。阿碧本以为皇上会帮他说话，没想到小太监却突然来报，在房间里找到了迷香。是谁要这么害我？够了，看着沈碧，不要让他胡说。虽然皇上知道这是一个陷阱，但高湛却没有任何的证据，甚至担心阿碧也是受人陷害，因为他看到了床上的落魄。而他身为王爷，宠幸了一个宫女，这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可高湛答应过陆贞，今生只爱他一人。皇上看着满脸愁容的高湛，当即帮他处理烂摊子。为了避免阿碧留下高湛的把柄，皇上找贵妃要避子汤，然而贵妃却直接戳穿阿碧的把戏。毕竟大冷天，谁会半夜去给兰花浇水？如果他真的是被强迫，只要叫一声，旁边伺候的人肯定会听见。贵妃没想到阿碧竟如此胆大包天，当即便决定斩草除根。于是她特意端去毒酒与白绫。在这个宫里，凡是想要接近皇上和储君的女人，没有逃出过我的手掌心的。阿碧顿时被吓得连连求饶，保证昨晚的事绝不会说出去。可贵妃却丝毫没有心软，直接命人将毒酒给灌了下去。那只是避子汤而已，要是你以后再敢，那我要赏你喝的就会是真正的毒酒。有了贵妃的警告，阿碧再也不敢痴心妄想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太后却故意让楼上人当着陆贞的面演绎出戏，说昨夜有个宫女亲眼看到高湛将阿碧强行拉到房间里。此消息犹如晴天霹雳，狠狠地砸在陆贞的心上。虽然她极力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并假装什么事也没有发生过，可每当她与高湛靠近时，都感觉十分不自在。虽然陆贞知道高湛是被人陷害的，也知道他是怕自己难过才选择隐瞒，但心中仍是过不去这道坎。聪明的女人要学会两件事，装傻和忍耐。姑姑告诉陆贞，以后她成了王妃，这种糟心事是少不了的，一定要学会如何去面对，并用平静的心态解决问题。陆贞也明白这些道理，为了两人的将来，她必须试着接受。可她反常的行为还是让高湛察觉出来，他知道陆贞应该是知道了什么。为了不失去对方，高湛告诉阿碧，自己会给他找一个好的夫婿，也会保他父亲官途坦荡，但绝不会娶她。阿碧没想到高湛竟这么绝情，他对我不仁，我就对他不义，我一定要让他们知道，我沈碧绝对不是哪个男人用完就可以扔的女人。阿碧为了扳回输掉的一局，竟在太后的寿辰上故意做出干呕的动作，成功引起大家的注意。楼上一看后，瞬间明白阿碧的小算盘，当即以殿前事宜惩罚她。阿碧委屈地跪在太后面前，说自己怀了身孕。竟敢秽乱宫闱，你快说那个野男人到底是谁。阿碧听后装出一副为难样子，一旁贵妃怕她说漏嘴，立马出言阻止，这种脏事怎么能在这儿审问，来人把他拖到内侍局去。阿碧听后急忙向贵妃求饶，并顺嘴把高湛的名字给说了出来。此话一出，众人顿时震惊不已，戏已经演完，阿碧又拿出女人转场的惯用伎俩，直接假装晕过去。太后见状，命人把她带到偏殿，并且请太医过来诊治。就在等待的这个间隙，贵妃在门口拦住匆匆赶来的高湛，让他先不要贸然进去，因为阿碧怀孕这件事肯定有阴谋。你是说阿碧是假怀孕？这不是重点，阿湛，我要问你的是，如果她真的怀了，你打算怎么做？贵妃把话问到了点子上，她让高湛顾全大局，因为明眼人都能看出来，如果这个孩子是真的话，那么肯定就是太后他们的阴谋。阿碧是太后那边的人，如果高湛认下这个孩子，那他身边就有了一颗永远甩不掉的奸细，到时候不管是他还是陆贞，都可能被太后害死。所以综合考虑，这个孩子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，高湛都不能感情用事。两人商量好对策之后，便静静等待太医的诊断结果。可太医已经被阿碧收买，自然而然说他怀有一个月的身孕，可贵妃却觉得这里面有假，于是重新请了两名太医给阿碧把脉，谁知得到的答案竟是一样。这真的是超乎众人的预料，但高湛在来之前就已经和贵妃商量好对策，所以当着太后的面坚决不要阿碧腹中的孩子，还扬言只和陆贞生儿育女。太后瞬间不乐意，坚持要留下孩子，而这让高湛更加明白这一切全是太后的算计。这个孩子现在是皇家唯一的血脉，但那更是我的孩子，我相信这个宫里没有任何一个人比我更有发言权。太后娘娘，你可以不用再装下去了，那一晚我为什么会宠幸阿碧，我相信你还有娄清强比我更清楚。不错，
皇上他现在虽无子嗣，但是他春秋正盛，何患后继无人？而对于这个孩子，他既然因为一个错误而产生，我就要用一个正确的方式去结束他。真的是当断则断。高湛说完就去找陆贞，跟他说了自己的决定。然而意想不到的是，陆贞却极力劝说高湛留下孩子，毕竟孩子是无辜的。高湛气得直接踢翻火炉，发泄心中怨气，可即使这样也改变不了什么，最后只能答应陆贞的请求。高湛将阿碧接到府中，好生照料，并阻断他与太后的一切联系，这让对方如坐针毡。恰巧这时父亲过来看看，阿碧着急忙慌地让父亲向太后传递信息，说长公主总让外面的大夫给她把脉，自己快要顶不住了。父亲一脸蒙圈地质问阿碧，作为高湛的人怎能和太后搅在一起。阿碧无奈说出了实情，那天晚上我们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原来那天迷情香加少了，在关键时刻高湛竟然睡着了，胆大包天的阿碧只好刺破自己手臂，假装落红哄骗高湛。父亲严厉批评胡作非为的女儿，可这也是太后的安排，最后不得不选择追随太后。太后收到了沈父传递的信件后，亲自安排太医替阿碧诊脉，还准备找时机把她接回宫中。然而纸包不住火，阿碧假孕的事很快就被识破。陆贞的好闺蜜丹娘在司膳方看到给阿碧准备的膳食后，发现了端倪，她越想越感到奇怪。作为高端吃货的她，将疑惑告诉了姑姑，说她看到阿碧吃的食物里有两样混在一起会导致流产，可对方已经吃了这么长时间都没事，不免有些奇怪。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，丹娘立刻想出了一个歪招。次日，宫女琉璃奉丹娘之命给阿碧送去了一件华服，并在衣服上涂了证明处子之身的手工纱。琉璃在帮阿碧整理衣服时，故意用衣领蹭了一下她的脖子，不一会便出现了一道红色痕迹。琉璃赶紧将这件事告诉给了陆贞与高湛，现在终于真相大白，高湛立刻开始嘚瑟起来，小生的清白之躯终于可以交付姑娘。两人如释重负，紧接着高湛决定反击。次日他找到阿碧，让大夫再次诊脉，阿碧瞬间慌了神，直接跪地求饶。而他之所以冒这个险，一方面是太后指使的，还有就是他确实真的爱高湛。爱我你就可以胡作非为，爱我你就可以骗我，你知不知道你已经伤害我，伤害了我最喜欢的女人呢？既然现在已经被揭穿，高湛直接带着阿碧在朝堂上告状，将幕后指使者楼上仪供出来。而楼上仪也毫不遮掩，竟说这一切都是太后指使的，本来把太后这棵大树搬出来，皇上不敢拿他怎么样，谁知太后为了自保，反而把所有罪责推到楼上仪身上，并且还专门派贴身宫女前来，让皇上不必考虑到他的关系，一定要严惩不贷。此时楼上仪顿时懵了，他没想到自己忠心耿耿帮太后干坏事，结果却被无情的抛弃。不得不说，太后这招弃居保帅的确够狠。皇上当即下令将楼上仪拖出去斩了，虽然这次没能扳倒太后，但却斩断他的左膀右臂。高湛跟陆贞这次也算是大获全胜，两人也能永远甜蜜在一起。